月会日送春，贾岛。三月正当三十日，风光别我苦吟声，共君今夜不须睡，未到小钟犹是春。三月正当三十日，风光别我苦吟声，三月正当三十日，风光别我苦吟声，共君今夜不须睡，未到小钟犹是春。共君今夜不须睡，未到小钟犹是春。三月三十，这是春季的最后一天了。美好的春色就要别我这个苦吟的诗人而去，那么就让我不睡觉，与你一起共同度过这美好的时刻吧。还未到报晓的钟声响起来时，总还是春天。本诗书写了苦吟诗人不忍送春归去，但也无计可留，只有常坐不睡，与那即将逝去的春天共守残夜。